高雄的6月，空气粘稠的像是一锅煮沸的浆糊，柏油路面在正午的烈日下蒸腾起扭曲的热浪，混合着机车排放的废气、路边摊的油烟味以及爱河特有的咸腥水汽，构成了这座城市底层的味道。陈志豪，身边人都叫他阿豪，正是在这种味道里讨生活的年轻人。26岁，前镇区一家小型物流公司的派遣送货员。他的生活就像他那台骑了8年的老旧小绵羊一样，除了喇叭不响哪儿都响，随时处于崩溃的边缘。噗，伴随着一声无力的排气声，阿豪胯下的老车在十字路口彻底熄火了，身后的汽车喇叭声此起彼伏，像是在催命。阿豪满头大汗地把车推到路边，踢了一脚生锈的排气管。这一次他是真的寿终正寝了。没有车就没有工作，没有工作，下个月的房租和寄回屏东老家的生活费就没了着落。阿豪蹲在路边，划开手机屏幕，看着银行卡里仅剩的23000块台币，这是他原本打算用来买结婚戒指的积蓄。虽然那个想结婚的对象早已在1年前人间蒸发。2万块能买什么车？阿豪苦笑着打开脸书，手指机械地滑动着二手车交易社团的页面。那些光鲜亮丽的重机车是他不敢想的梦，他的目光只在那些标价1万5到2万的代步车之间游移。事故车、泡水车、证件不齐的权谋车，便宜货背后总有陷阱，这个道理他懂。直到那条帖子跳进他的视线，没有过多的文案，只有一行字：急售，光阳125，车况极佳，急需现金，一口价1万5，今晚凤山面交。配图是在昏暗车库里拍的，那是一辆通体漆黑的机车，车身线条流畅，漆面在闪光灯下反射出幽冷的光泽，像是一头蛰伏的黑豹。没有刮痕，没有锈迹，甚至连轮胎的胎毛似乎都还清晰可见。这种车况市场价至少4万起跳，1万5，这就不是天上掉馅饼，这是天上掉金砖。阿豪的心脏剧烈跳动起来，理智告诉他这车绝对有问题，可能是赃车，或者是重大事故修复车。但贫穷带来的焦虑压倒了一切，他颤抖着手点开了私信：车还在吗？对方回复得快得惊人，像是一直守在屏幕前。在，带现金，今晚11点，凤山工协市场后巷见。入夜后的高雄下起了一场暴雨，雨点砸在铁皮屋顶上，发出震耳欲聋的声响。阿豪穿着雨衣，怀里揣着包在塑胶袋里的15000块现金，准时来到了约定地点。凤山工协市场白天人声鼎沸，晚上却死寂得像个巨大的坟场。生肉摊位的腥味混杂着下水道的腐臭，在雨水中弥漫。巷子尽头，那辆黑色的摩托车静静地停着，由于没有路灯，它几乎与黑暗融为一体。车旁站着一个男人，穿着宽大的黑色连帽雨衣，脸上戴着厚重的口罩，帽檐压得很低，只露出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睛。他手里夹着烟，火光在雨幕中明明灭灭。阿鬼，阿豪试探着叫出了对方在网上的昵称。男人把烟头扔在地上，用脚狠狠碾灭，声音沙哑得像喉咙里含着沙粒。钱带了吗？带了，但我得先试车。阿豪虽然急需车，但也没傻到直接给钱。阿鬼没有废话，直接把钥匙扔了过来。阿豪跨上车，插进钥匙，轻轻一转，仪表盘亮起冷蓝色的光，里程表显示只有5200公里。按下启动键的瞬间，引擎发出了低沉浑厚的轰鸣声，没有任何杂音，怠速极其稳定。阿豪骑着车在巷子里绕了一圈，避震回弹有力，刹车灵敏，油动响应极快，这简直就是一台新车。这车真的只要1万5。阿豪停下车，难以置信地看着阿鬼，也没改过什么奇怪的东西吧？阿鬼的眼神在听到改过2个字时，极其细微地缩了一下，他显得非常焦躁，不停地向巷子口张望，仿佛在躲避什么。没改过，原厂原漆。阿鬼从怀里掏出一叠沾着湿气的文件，航照、过户资料都盖好章了，你自己去监理站办，车你骑走，钱给我。这交易流程草率得不合常理，但阿豪摸着那冰冷而完美的油箱，贪婪战胜了疑虑。他掏出钱递过去，
阿鬼一把抓过钱，塞进雨衣内侧，转身就走，步子迈得很大，像是在逃离瘟疫。哎，大哥，留个联系方式吧，万一以后……阿豪喊道。阿鬼没有回头，身影迅速消失在雨幕深处，只留下一句飘忽在风里的话：记住，油别加太满，别让它溢出来。阿豪骑着这台捡漏来的黑色猛兽回家，于是间歇，路上的积水倒映着城市的霓虹。他觉得这车稳得不可思议，就像是吸在地面上一样。但骑出几公里后，一种奇怪的感觉爬上心头，车子太沉了。明明是125cc 的轻型踏板车，但在过弯的时候，那种离心力却像是在骑一台重型机车。尤其是在刹车的时候，他能明显感觉到一股额外的惯性从车身中部，也就是油箱的位置传来。咚！经过一个减速带时，一声沉闷的撞击声从胯下传来，声音不大，被引擎声和风声掩盖了大半，但通过坐垫传导上来的震动却异常清晰。那不像是金属撞击金属的脆响，更像是一个装满水的厚皮球在狭小的空间里撞了一下墙壁。阿豪皱了皱眉，心想可能是油箱里的浮筒松了，或者是哪个固定螺丝没锁紧，反正才15000，有点小毛病也正常。但那个声音并没有消失，接下来的3天，那个声音成了阿豪的梦魇。每次刹车，咚；每次起步，咚；甚至在等红灯怠速时，随着引擎的微弱震动，油箱里也会传来极其细微的有节奏的撞击声，咚咚咚。那声音听久了，竟然有一种诡异的韵律感，像是在模拟人的心跳。更让阿豪感到毛骨悚然的是加油站小工的反应。周3晚上，阿豪去加油，加满，他对工读生说。工读生插进油枪，没过几秒，油枪就跳了。先生，满了。怎么可能？油表都在红线了。阿豪看了一眼仪表盘，真的满了，你看，油都快溢出来了。工读生指着加油口。阿豪凑过去看，果然，浑浊的淡黄色汽油已经在加油口晃荡。但这台车的油箱容量明明是6公升，刚才才加了不到3公升。怪了，难道油箱凹进去了？阿豪嘀咕着，可能是你油箱里有积碳，或者是东西堵住了吧。工读生漫不经心地说着，但在拔出油枪时，他的手停顿了一下。咦，先生，你这油箱里怎么有股咸鱼味？阿豪凑近闻了闻，除了汽油味，确实有一股淡淡的类似于海鲜腐烂后的腥臭味，可能之前的车主把什么东西掉进去了吧。阿豪敷衍道，心里却隐隐不安。那天晚上回家，阿豪做了一个梦，梦里他骑着车在一条没有尽头的隧道里飞驰，后座很沉，像是坐了人。他对着后视镜看，后座空空如也。但当他低头看仪表盘时，发现油量表的指针变成了一根手指，正在疯狂地指向油箱盖，而油箱盖不知何时变成了一只眼睛，正死死地盯着他。周6上午，阿豪终于忍受不了那个如影随形的咚咚声，把车骑到了老街区的一家修车行。修车师傅老刘是个50多岁的外省人，脾气古怪，但手艺极好。刘叔，帮我看看油箱，里面好像有东西，加不进油，还有异响。老刘叼着烟，拿着扳手敲了敲油箱外壳，咚咚，声音沉闷实在。老刘的脸色变了变，小陈，你这油箱不对劲啊，这不是空的，这是实心的声音，你里面灌水泥了。怎么可能？我刚买的2手车，我看看。老刘拧开油箱盖，拿着手电筒往里照，光线被汽油折射，看不真切，看不清，太深了。我拿内窥镜瞧瞧。老刘从工具箱里翻出一根连着显示屏的软管探头，那是平时用来检查气缸积碳的。他把探头缓缓伸进油箱口。阿豪站在一旁，盯着那块满是油污的小屏幕。屏幕上一开始是一片黄色的模糊，随着探头深入，画面逐渐清晰。油箱内部的壁上似乎附着着一层黑色的黏膜，这什么东西？像是沥青。老刘皱着眉，操纵探头继续往下。咦，这里面怎么有个这么大的包？屏幕上出现了一个巨大的黑色物体，几乎占据了油箱2/3的空间。
它被某种黑色的胶布层层包裹着，卡在油泵和油箱壁之间，是被人塞进去的包裹。阿豪问：“难道是走私的毒品？如果是毒品，那麻烦就大了，但也可能是笔横财。”阿豪的心思瞬间活络了一下。别急，我看能不能勾一下。老刘调整探头，试图去顶那个黑色包裹。探头的前端处碰到了包裹的表面，那触感在屏幕上反馈出来，它是软的。随着探头的挤压，包裹表面的胶布因为长时间浸泡在汽油里，早已失去了粘性。被探头这么一戳，胶布的一角翘了起来，屏幕上的画面晃动了一下，在翘起的胶布下面露出了一块灰白色的东西，不是粉末，不是金条，那是一块皮肤，被汽油泡得发胀，呈现出巨人观般的惨白，上面还有几个清晰的紫黑色的斑点。而在那块皮肤的边缘，有一缕黑色的长长的东西，正像水草一样在汽油里缓缓飘荡。老刘的手猛地一抖，妈呀！他大叫一声，像是触电般把探头从油箱里硬拽了出来，整个人连滚带爬地向后退，撞翻了身后的工具架，扳手、螺丝刀稀里哗啦掉了一地。怎么了，刘叔？阿豪被他的反应吓了一跳。滚，快滚！老刘脸色煞白，嘴唇都在哆嗦，指着那辆车的手指剧烈颤抖。你这车里有死人，那是人的头发，我看见了，那是头发。刘叔，你看错了吧？油箱口才多大，人怎么可能？我修了一辈子车，那就是死人。老刘随手抓起一把大扳手，眼神里充满了恐惧和疯狂。我不修这车，你马上把它弄走，不然我报警了。阿豪看着平时沉稳的老刘，此刻像个疯子一样，心里也开始发毛。他不敢再问，匆忙推着车离开了修车行。阳光依然猛烈，但照在身上，阿豪只觉得冷。阿豪没有回家，老刘的反应让他确信油箱里绝对有着某种极度危险的东西，但他不敢去报警。那车是他买的，如果里面真的有毒品或者尸块，他这个有前科、年轻时打架留下的案底的人肯定会被当成第一嫌疑人。他必须先搞清楚里面是什么，如果是违禁品就悄悄扔掉，如果是别的。他想到了一个人，他的发小大头，在乡下有个废弃的农机仓库。当晚深夜，阿豪把车骑到了那个位于大寮郊区的仓库，四周是一片荒废的凤梨田，只有几声凄厉的虫鸣。仓库里，一盏昏黄的灯泡在风中摇曳。阿豪把车架在空地上，手里握着一把刚才在五金店买的手持砂轮切割机。他戴上护目镜、口罩，还有一双厚重的橡胶手套。他先用抽油管把油箱里的油全部抽干，随着汽油液位的下降，那个沉闷的咚咚声变成了某种湿润物体在铁皮上摩擦的沙沙声。抽出来的油颜色很深，呈现出一种诡异的琥珀色，沉淀到底部时，隐约可见一些细小的黑色絮状物。呼，阿豪深吸一口气，按下了切割机的开关。滋，刺耳的金属切割声撕裂了夜空，火花四溅。砂轮切入油箱顶部的铁皮，随着切口的深入，一股难以形容的味道喷涌而出。那不再是淡淡的咸鱼味，而是一股浓烈到让人窒息的化学防腐剂味，混合着肉类高度腐败后的甜腻臭气。阿豪干呕了几声，强忍着恶心，沿着油箱上方切开了一个边长20公分的正方形缺口。等到最后一刀切断，他关掉机器，用钳子夹住铁皮，用力一掀。油箱内部暴露在昏黄的灯光下，尽管做好了心理准备，阿豪还是感觉头皮发麻。油箱的内部结构被彻底破坏了，隔板被暴力拆除，只为了塞进那个东西。那个东西被黑色的工业防水胶布缠得严严实实，成一个不规则的球状，几乎填满了整个空间。阿豪颤抖着伸出手，拿着一把美工刀，轻轻划开了最外层的胶布，胶布层层脱落，里面的东西逐渐显露真容，没有血流成河，也没有内脏横飞。正如老刘所说，这是一具尸体的一部分，但它被处理得异常诡异，它被抽干了水分，像是一块腊肉，又被某种树枝类的东西封固住。那是一具女性的躯干，没有头颅，没有四肢，被极其残忍地截断，
然后强行折叠压缩在一起。这种处理手法不仅是为了隐藏，更像是一种变态的收藏仪式。就在阿豪准备报警的时候，他的目光凝固了。在躯干的一侧，原本应该是左肩的位置，皮肤虽然干瘪，但依然能看清上面的一个纹身。那是一只红色的燕子，燕子的尾羽拉得很长，缠绕成一个爱心的形状。阿豪发出了一声破碎的呻吟，手中的刀掉落在地。他认识这个纹身，这是他亲自陪着那个女孩去纹的。那是小雅，他的一生挚爱，也是他在1年前失去的前女友。记忆如潮水般涌来。1年前，小雅说要分手，说她爱上了一个开改装车行的有钱人。阿豪苦苦挽留，却只换来他的决绝和失踪。所有人都说小雅跟人跑了，去台北过好日子了。阿豪也这么以为，他在无数个深夜里恨过他的绝情。但现在他就在这里，在狭窄、黑暗、充满了汽油味的油箱里，陪着他骑了整整3天。那个沉闷的咚咚声不是异响，那是小雅在撞击着铁皮，在向他求救，在告诉他：我没走，我一直在你身边。阿豪跪在地上嚎啕大哭，哭声在空旷的仓库里回荡，那是悔恨、恐惧和极度悲伤交织的声音。不知哭了多久，阿豪猛地抬起头，眼神里的恐惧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野兽般的凶狠。那个卖车的人，那个叫阿鬼的男人。阿豪疯了一样冲向那堆被剥离下来的胶布，他在里面翻找着，试图找到更多的线索。在一个夹层里，他摸到了一个硬物，那是一枚戒指，一枚廉价的银戒指，内圈刻着 H&Y 豪 and 雅，这是小雅从未离身的东西。还有一个细节，那个阿鬼在交易时说过，家里有人不喜欢这车，非要我卖了。还有那句由别家太满。阿鬼不仅是凶手，他还是个变态的收藏家。他把小雅变成了这辆车的一部分。也许这1年来，他一直骑着这辆车，享受着这种扭曲的陪伴。直到最近，可能尸体开始出现无法掩盖的异味，或者是他急需用钱，才不得不出手。阿豪拿出了手机，他没有拨打110，怒火已经烧毁了他的理智。他点开了那个二手交易的对话框，车子有点问题，我想退车，你在哪？过了许久，对面回复了，什么问题？售出不退。阿豪深吸一口气，打字道，邮箱漏了，而且我看到里面的东西了，燕子很漂亮。这一次对面沉默了很久，显示正在输入中，又停下，反复几次。最后阿鬼发来了一个定位，还是那个凤山的工协市场后巷，以此为界来了结。阿豪从仓库角落里抄起一根实心的铁棍，骑上了那辆已经被切开油箱的摩托车。油箱破了，但他带了一瓶备用汽油，直接把管子插进瓶子里，简易供油。凌晨3点，高雄的街道空无一人。阿豪骑得飞快，风在耳边呼啸。这一次他不再害怕那个敞开的油箱，不再害怕里面那具干瘪的躯体。小雅，我们去找他算账。他喃喃自语。凤山后巷依然是死一般的寂静。阿鬼站在那里，这次他没有戴口罩。路灯下，那是一张平凡无奇的脸，只有眼神里透着股阴狠。他手里拿着一把剔骨刀，正在修剪指甲。你胆子很大。阿鬼看着阿豪，冷笑道，我本来想，你如果报警，我就跑路，没想到你自己送上门来。你为什么杀他？阿豪握紧了铁棍，关节发白。他太吵了。阿鬼漫不经心地说，总是吵着要回家，吵着说想那个穷鬼前男友。我就帮他一把，让他永远闭嘴，也让他能坐在车里，永远跟我在一起。这不是很浪漫吗？去死吧！阿豪怒吼一声，举起铁棍冲了上去。阿鬼侧身躲过，手中的剔骨刀划向阿豪的腹部。两人在泥泞的巷子里扭打在一起。阿豪虽然有蛮力，但阿鬼显然是个惯犯，招招致命。阿豪的肩膀被划开了一道深可见骨的口子，鲜血直流。他摔倒在地，阿鬼骑在他身上，刀尖对准了他的喉咙。既然你这么爱他，那就下去陪他吧。阿鬼狰狞地笑着，刀尖缓缓刺下。就在这时，
那辆停在一旁的黑色摩托车突然发出了一声巨响，既没有风，也没有人碰它，但它的油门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拧到了底。轰！后轮疯狂空转，摩擦地面冒出白烟。紧接着，整辆车像是有了生命一般，猛地弹射出去，直直地撞向阿鬼的后背。砰一声闷响，几百斤重的机车重重地砸在阿鬼身上，将他从阿豪身上撞飞出去，狠狠地挤压在巷子的砖墙上。滚烫的排气管正好烫在阿鬼的脸上，他发出凄厉的惨叫。而那辆车并没有停下，后轮依然在疯狂转动，死死地顶着阿鬼，仿佛是用尽了最后的力量在复仇。油箱里的汽油瓶被打翻，汽油淋了阿鬼一身，也淋在了滚烫的排气管上。呼！火焰瞬间腾起，阿鬼变成了一个火人，在惨叫中挣扎，但那辆车就像是一座墓碑，死死地把他钉在墙上，直到他的声音渐渐消失。阿豪躺在地上，看着熊熊燃烧的火焰，火光中那个切开的油箱口里，那只红色的燕子纹身似乎在高温下扭曲飞舞，最后随着黑烟升上了天空。警方在现场发现了2具尸体，一具是已经被烧焦的嫌疑人张某阿鬼，另一具则是藏在摩托车油箱里已经高度蜡化的女性残肢。经过 DNA 比对，确认受害者正是失踪1年的林小雅。警方还在阿鬼的改车型地下室里挖出了小雅其余的遗骸，以及另外2名失踪女性的物品。这是一起震惊全台的连环杀人案。作为唯一的幸存者和目击者，阿豪在医院里躺了半个月。他对警方说，是车子自己发动撞死了凶手。警方当然不信，鉴识报告显示，是因为车辆线路老化短路，导致起动机意外接通，加上侧柱没停稳，才造成了车辆滑行撞人的巧合。这被定性为一起意外加上正当防卫。阿豪出院后离开了高雄，他带着小雅那枚熏黑的银戒指回到了屏东老家种果树。他再也没有骑过摩托车，只是那个修车铺的老刘后来总是跟人提起这件事。他说，警车把那辆烧废的摩托车拖走的时候，他就在旁边。虽然车已经被烧成了废铁，油箱也炸开了，但他分明听到在那辆车的残骸内部依然传出一声又一声清晰而沉闷的咚咚。那不是尸体的撞击声，那听起来像是一颗心跳终于安稳落地的声音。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还请麻烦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也欢迎留言发表您的看法。谢谢收看。